你是否感觉自己生活一团糟？每天花好几个小时看手机、滑 IG、熬夜、不运动。你看过许多自我成长的贴文，但还是没有步上轨道。如果你有这方面的烦恼，又刚好滑到这部影片，不如听听看我的建议吧。嗨，欢迎收看齐总在学习，我是齐总。上一集说到了我要记录自己学习的过程，所以这集是我1周以来的学习成果。说来好笑，我本来想要挑战1周的军事化生活，每天早上6点半起床那种，结果在第一天的最一开始就整个滑铁卢，我完全是日夜颠倒，昼伏夜出，所以我果断放弃了这个挑战，改成一天只做3件事，3件有益身心健康的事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吧。这天我睡得非常饱，大概是从早上5点到下午5点。晚餐吃了一个便当，用多邻国学印地文，睡前用了牙线。这天是我发布第1支影片的日子，做了很多事情。早上写程式，花一整天拍片剪片，出门散步，跟朋友和男友讲电话，用多邻国学印地文。这天早上有画图，写了一点点小说，然后又睡到天昏地暗。看了电影《犬之岛》，吃到男友给的小点心。这天有早起，然后扫地、做瑜伽，出门吃早餐，老板送我2杯豆浆，去神秘又好吃的素食餐厅，去大卖场补货。这天也很早起，开始学中医课程，看电影《奔腾人生》，看很多好看的 YouTube 影片，洗碗，舒缓脊椎，改善坐姿，用牙线。这天也很早起，我有吃早餐、刷马桶和洗手台，学中医，认识路边的植物，然后看料理鼠王。第7天也一样早起吃早餐，有学中医，一样认识植物，还有煮饭、洗衣服、晒衣服，然后睡得很饱。这7天我做了许多事，主要有看电影、学习中医、认识植物等等。这周的运动疏忽了。我发现有些日子我做比较多事情，有些日子比较没有干劲，像潮汐一样。不是每个人都能过上按表操课的生活，至少要根据你的现况去慢慢推进。想要速成的话，只会意志力崩溃，欲速则不达。所以如果你也日夜颠倒，作息混乱，一事无成，想要改善这样的生活，那可以跟我一样，一天做3件事就好，不管那3件事是什么。吃好吃的饼干愉悦心情，睡一整天恢复精力，和朋友聊天闲话家常等等都可以，慢慢的往想要的方向靠近。记得罗马不是一天造成的，我们要有耐心。这是一条需要终身努力的道路，但是努力不等于用力，保持心情的愉悦才是长久的策略。把任务降低到最简单的程度，以减少挫败感，并大方的夸奖自己。我们时常高估自己的能力，对自己有很高的期望是好事，但还是要冷静下来，客观评估现在的情况，才不会妄想一步登天，失败后又垂头丧气，否定自己。其实很快你会发现，你一天根本能做超过3件事，刷牙算1件，洗澡算1件，上厕所算1件 ，bingo， 根本不要太简单。把你做到的事情记录下来，没有做到的呢，明天用最小的幅度去展开它。我从原本日夜颠倒，变成连续5天早上8点起床，每天听1个小时的中医课程，还有按时吃3餐，出门散步，认识100多种植物，我觉得我已经很棒了。重点是呢，这些不是因为我硬逼自己要如此，而是自然而然就变成这样的。我相信自己的步调，不催不赶，我没有动用到自己的意志力，而是因为一种我想要做这件事情的感觉，不是必须，而是想要。最后再分享另一个找回生活主控感的小秘诀，起床1小时内不用手机。我已经实行1个月左右，觉得非常有感。如果起床的第1件事就是滑手机的话，你就错过了最有干劲、最有活力的那段黄金时间。我知道你们或多或少都听过这个方法，非常推荐你们试试看。我自己会用 Forest 这个软体来种树，控制自己使用手机的情形。起床后先不要打开社群软体，先去做自己感兴趣的事情，看书啊、画画、做瑜伽、出门吃早餐，这些都是很棒的选择。那么我的重建生活小秘方就先分享到这里啦。总结一下，其实只有2点。第1点，每天做3件事情并记录下来，括号不要事先规划。第2点，起床的1小时内不要滑手机。
那么希望我们都能对自己的生活拥有更多掌控的权利，把握宝贵的时间去做真正想做的事情。我是齐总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。